说到本季最有人气的老婆候选人，自然是离不开艾莉和老八两位卧龙凤雏。今天就来好好的分析一下两位各有哪些优缺点，在剧情编排上又有哪些可以好好讨论的地方。大家好，我是肥仔。首先来看看艾莉同学这边的表现如何。动画开播之前的人气虽然已经是满城风雨，但随着集数增加，艾莉同学的评价却是渐渐下降。如果以学生会选举为分界线，我们能大致的从第五集将艾莉同学切分成前后期。前期的问题主要在于艾莉是傲娇属性，对主角的感情毋庸置疑，但是一到该对主角表现爱意的时候，都没有好好把握住加分的机会，甚至更惨。在主角答应要帮艾莉全力浮选之后，因为脑中一直闪过儿时回忆，被艾莉同学赏一巴掌，看得出来打得挺用力的，主角整个人都喷飞出去了。这下好了，不止没有加分，还倒扣，跟多选题一样。虽说主角确实是在微妙的时间点想了其他女人，艾莉绝对是有资格生气的，但是打巴掌这个处理真的是用力过猛，就好像今天有个上班族去早餐店，因为真的太赶了，拿了三明治忘记结账，结果法官直接给他无期徒刑，一票到底，这个就不符合比例原则嘛。其实大可以稍微骂骂主角就带过的，或者说下次请我吃饭我就原谅你，以此还能衍生出假日约会环节。说到假日就是便服嘛，既然有了新的便服 skin， 那不得拿去做成 PVC 或是一番赏的 A 赏、最后赏等等。只能说打巴掌这招已经被现在的版本淘汰了。真的要打吗？除非主角和艾莉正式交往之后劈腿，到那个时候再打。想必艾莉绝对能站上道德制高点。撇除艾莉个性上的内忧问题，艾莉同时还要面对友希跟姐姐两个外患。尤其是艾莉的这个巴掌下去之后，友希跟姐姐的情绪稳定更显难能可贵。进入学生会选举后的问题，主要来自选举本身很难跟观众产生共鸣。我可以很武断的说，艾莉同学的观众里面至少 90% 是没有去选过学生会长的。这段剧情离观众的生活经验过于遥远，加上观众当初会想看艾莉同学，就想体验那种和班上的人气女同学交往的爽感，过一下第二人生的干瘾。开始选举后，挪用了更多篇幅去描写主角，说他基于哪些原理去帮艾莉宣传，胜选绝对是手到擒来。想要描写主角也不是不行，大家总是要知道主角相关的背景设定的嘛。但是这边就有点脱离观众想看的核心，没有太多和艾莉互动的甜蜜剧情。前面有一段在讲艾莉怎么喜欢上主角，那一段在展现主角精明能干、舌战群儒的同时，又不忘让艾莉同学出来画龙点睛，就不会让大家觉得这段不好看了。事实上，一旦脱离选举相关的内容，主题回到主角和艾莉的日常互动，一切又变得好看了起来。像是在学生会室里面的催眠桥段，还有主角生病，艾莉来照顾主角这边，真的比最后艾莉上台演讲成功展现领袖魅力那段还更好看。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差别？我感觉是观众会把自己带入主角，艾莉对主角做的事情就好像是对着荧幕前的观众做的，所以当艾莉来探望主角，观众会觉得是艾莉在担心自己。但是艾莉的演讲成功获得主流民意的支持，虽然说背后有主角，也就是观众的努力，既然事情的影响不是作用在观众身上，跟自己没有太大的关系，自然也就不会太在乎了。说到底，艾莉同学里面为什么没有选举的剧情呢？可能是想透过选举这个目标，在过程中男女主角互相扶持，进一步达到感情升温的目的。但以动画状况来看，选举是选举，艾莉是艾莉，两件事情就像油会浮在水上一样，没有很好的融为一体。另外一个比较让人难过的是，友希因为也想当学生会长，进入一个跟主角竞争的关系，这边的友希开始就变得很像坏人，不再是那个可爱的妹妹。同样是竞争，为什么目标从主角变成胜选之后，一个角色给人的印象能差这么多？当友希和艾莉在竞争主角的时候，究其核心是因为两个人都喜欢主角，观众一想到两个人都对自己有好感，睡觉都能开心到醒过来。但在选举中竞争变成了利益上的冲突，势必都有一方会受伤。那么你说艾莉同学值不值得看？日常互动的描写还是能让人大呼过瘾。除了艾莉，还有友希跟马夏能选，好像去吃享食天堂一样，什么好料都随便我拿。对叉叉同学系作品有兴趣的观众可以品一品，当然也不要忘记 BookWalker 的全新活动，10月4号到11月10号。BookWalker 将与木棉花推出特别企划，幽灵与外星人，你相信哪一个呢？我个人是比较倾向相信外星人的。至于为什么会相信有外星人，下次再做一期视频给大家介绍。大家可以点击下方资讯栏连结参加投票，投票后即可获得本季最强的胆大党特制书架，其他多部本季的人气作品也有特制书架可以领取，更有会员独享的木棉花乐园专属优惠券，让大家免费领取。同时在 BookWalker 的脸书粉丝团也有活动，有机会将精美周边带
带回家哦。10月10号到10月12号，全馆七七折起，消费满999再打9折。参与特惠活动的作品众多，其中就包含艾莉同学，还有败北女九。想知道更多动画删减掉的剧情，或是动画尚未播出的重量级大场面，不妨可以趁这次的活动，直接全款拿下原作轻小说。资讯栏这边已经准备好连结，让大家直接去狠狠的享受优惠了。不管是喜欢胆大党、艾莉同学、败北女九，或是其他超人气作品，都别忘记这个观众专属的100元优惠券，只要点击资讯栏连结就能领取喽。马上到 BookBook 看看吧。接下来轮到老八的回合，虽然个性上也有很多让人无语的地方，明明是欠钱的那个人，还敢跟债主讨价还价，说是自己要用便当来抵消欠款，结果所谓的便当居然是结块的白饭加酱菜，后续还有直接买现成的三明治。你要是有钱买三明治，为什么不直接还现金啊？但是老八也帮了主角不少忙，就说小菊继任文艺部部长那次，按照规定需要到社长会议做报告，但是小菊的社恐过于严重，根本没办法好好的在陌生人面前说话。主角认为小菊不该勉强自己，社恐怯场的问题不是一两天就能克服的问题，即便现在开始努力，根本赶不上社长会议。小菊坚持要自己本人上台，老八也觉得要小菊放弃并不是太好，就提议找个地方让小菊练习，要习惯人之前要先习惯动物。基于这个逻辑，一行人就来到一个可爱动物园。在老八跑去买东西吃的时候，小菊拜托主角陪他练习，果然社恐的情况没有多大的改善。看着小菊拼命挣扎的样子，主角实在是于心不忍，还是建议小菊放弃这次的社长会议，交给自己来处理就好。小菊听到后道心彻底破碎，没想到主角对自己这么没信心，一气之下就逃离了现场。老八刚好在这个时间点回来，手上还拿着2只挤拿棒。老八开口的第一句话不是先调侃主角，哦，你又惹人家生气了。足以证明老八的高情商，后续也马上问了主角有没有哪里需要帮忙。虽然主角摇头表示不用，老八还是很关心主角跟小菊之间的状况，默默的对主角下指导棋。这件事情里面要说主角有什么不对吗？可能就是对小菊的态度稍微强硬了一点，因为专注在解决问题上面，忽视了小菊本人的心情。老八也对这点了然于心，知道主角都是出于善意一片，所以一直用非常温柔的态度去开导主角。纵观整部动画，老八和主角的互动多半是良性的。怎么说良性呢？就是老八可能先拜托主角怎么样，在另外一个事件里面又会帮回来，基本上维持住了一来一回的公平交易原则。最终回也是特别厉害，一行人跑去游乐园一日游，假日的时候一起出门，摩天轮还坐同一个车厢。虽然说现在老八和主角还是踩稳朋友关系，可是像是情侣的事情都已经体验过一轮了，两个人的关系不是情侣又胜似情侣，这种渴望进一步发展的可能性最让观众心痒。接下来想跟大家提的是两部作品的人气之争。刚刚有提到艾莉同学越往后的集数，观众间的评价是越来越低迷。我后来看了一下动画风的观看次数，艾莉同学第一话的观看次数是 48.6 万，败北女角第一话是 38.8 万，至于最终话，艾莉同学是 16.3 万，败北女角则是 18.9 万。败北女角的观看次数成功反超艾莉同学。如果说艾莉同学的失败是主线剧情和角色没有成功搭配，那败北女角的成功就是对于角色的描写。在败北女角中没有一个长期的主要目标，这样说的话就是文化祭那次而已，所以大部分的篇幅都能拿去写角色的心境或是角色间的互动等等。假设我现在举办随机问答，要大家在10秒内举出3个老爸相关的事迹。首先我们有老爸的两种女生论，说女生只分成青梅竹马跟狐狸精，偷喝喜欢的男生的饮料，给主角吃一些莫名其妙的东西，吃的东西太多以至于被主角当成水獭，爸爸的薪水被换成等价值的素面。我一不小心还说了5个。老爸的角色形象真的非常丰富，带给观众很深刻的印象。但是艾莉同学我真的举不出那么多例子，能想到的就是没办法吃辣吧，真的是略微可惜了一点。至于下一季还有哪些超强老婆候选人，我目前觉得胆大党的小桃有望创造新的热潮，有些我有关注的本画师好像已经在暖身了，详细的内容就请大家期待之后的影片咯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次的节目内容，如果喜欢的话欢迎订阅、按赞加分享，也可以使用超级感谢功能小额赞助我的频道哦。下次收看，我是肥宅，下次见。